就是这活动设计当然也可以配合教材里面的问题与讨论。我知道有一些老师他们在设计教材时是有这样的一个对应性的。好，那另外就是看影片讨论，因为我里面有安排到一个正义一场思辨之旅。那其实正义一场思辨之旅那时候，严宏东老师第3单元的教材也有用到这个。那大家都会觉得说，这个教材正义一场思辨之旅做一个哲学课，哈佛大学课堂上的哲学课，给高中生来看的话，会不会太过的艰涩，或是太过的困难？那我跟大家分享就是。我自己上课的时候，我是利用班会课。班会课我已经给我的孩子看完了4节，4节班会课，给他们看那个正义的一场思辨之旅，他们已经看完4个部分了。那小孩子其实，如果大家有看过的话，网络上可以download，还有公视版，而且公视版它还有邀请一些国内的学者或相关领域的人来做访谈，找个大学生做访谈，所以是非常非常有趣的，非常有趣的。那我会觉得，其实高中生。他们是可以看得进去，而且他们会很期待继续往下看。因为我自己在家里先看的时候，我发现我会忍不住一讲接一讲，一直往下看下去。那我觉得可以吸引我的，我相信我的孩子应该也会有吸引到，因为他不是纯粹论理，他有太多的举例。所以我在想说，既然我这门课希望带给孩子们是一种哲学的思辨，那我觉得正义一场思辨之旅，我建议就是第一讲1之1。麦克森德尔教授他一上课时，他就一连串用一个道德的命题，然后呢，连续举了不同的例子，让学生去松动既有的答案，然后来看待这个世界。所以我觉得什么是哲学？哲学告诉你，世界上不是只有一种绝对跟一种可能，它必须因应不同的情境，要有不同的脉络跟思考。那其实孔子称为圣之使者，难道孔子在选文当中难道没有呈现出这一点东西吗？所以我觉得是可以放这个的。那但是那个影片的话，它光是那个部分大概是25分钟，25分钟，可能老师要去做一下思考，你的时间允不允许？那如果担任导师，我觉得班会课很好用，就是25分钟的时间看那个部分。那文组、理组都可以看。好，那大家不要说因为我教北女孩子程度比较好。我其实也在我在国中教过了11年，然后我在社区高中、南湖高中我也教了5年，然后我才到北女来教。所以其实我也是从那种最一般的学生，那种参差不齐学生一路教过来，所以我自己在教学上，其实我自己有注意到一个平衡的部分。那在教材上，我也知道这份教材要作为全国通行，它必然有城乡差距，必然有学生程度差距，跟文化刺激、跟文化资源的一个悬殊性。所以我也希望说，在采用这个教材时，尽可能让孩子们都有可能，或是让老师们都能够运用上这样的一种东西。所以我们用到的媒体是大家应该都可以买得到的，或者透过网络的资源，大家都可以去接触得到，而不是说必然只有台北市的都会学生，他们才能够有这样的理解。好，我的用意是这样子的。好，那再来就是上台报告分享，这些都是有用到的一个活动设计。那老师们可以参照的依照自己觉得时间上的处理。那延伸阅读，在教材的延伸阅读呢，我先讲就是仅供参考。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一个非常喜欢看电影的人，所以我的电影更是在文学部分，而且是因为我希望是个古今对话，所以我补充的就是现代的散文。那可能我自己古文造诣也不是那么好，我没有把握用古文的东西来做搭配，所以我都找我自己，都是我看过的书，我看过的电影，我觉得在这个单元里面可以跟学生做一个对话跟连结的。那每个老师的专长不同。每个老师专长不同，所以我觉得老师您可以根据您自己的涉猎，来在这个延伸阅读里面做一些变化，做一些变化。那因为像上次我编选会议里面呢，因为第3单元的教师手册的一些活动设计是我写的，那有编审委员提到说，你用5月天这个例子，用5月天这个例子，对于一个教材来讲的话，会不会有一个时空的变迁性？时空的变迁性。那所以呢，这样的话呢，你是不是应该要用一个比较是不变的例子？大家懂那个时空变迁性的意思吗？就是与时俱进啊。那你这个现在举这个例子，过了几年，如果5月天不红了呢？你举他的例子，谁要理你啊？搞不好学员就不知道谁是5月天了。但是我觉得那个建中吴昌正老师他有个很好的回应，他就说，虽然我们举的是现代的例子，那这个例子当然有可能会过时。可是我觉得只是给老师一个思考的方向。假设我举的是5月天这样一个当红的乐团，他们曾经在走上音乐之路时，经过了很多的迷惑跟困惑，于是他们最后怎么样去决定要坚持下去的话，那其实到了几年之后，假设5月天不红了，我们可以想想看，当红还有哪个乐团是学生所亲近所了解的？我们可以以那个乐团，我们去找他背后的故事，或是某些艺人或某些成功者，他们背后的一个奋斗史来做一个可以切入的点。所以举这样的东西，不是大家要照单全收，而是给大家一个思考的切入点。我们可以用什么样的例子来作为一个跟学生谈的部分？好，
然后呢，我都是取材自电影跟书籍。那在教材的延伸阅读部分，我有加一些简单的相关说明，简单相关说明，就为什么我选这本书，或为什么我选这篇文章，或这部电影，它跟我们这节课的一个主题，它的相关可以让学生特别去就哪个部分去思考一下的地方在哪里，我有稍微略作说明，那因为不能写太多，写太多会造成学生的负担。但是在教师手册里面，我就豁出去了，就写的比较多了。教师手册部分是给老师看的，所以我在教师手册里面的那个补充资料部分，一样也是给老师一个仅供参考的一个方向跟选项之一。然后因为教材有字数限制，但是教师手册没有，所以在教师手册里面，我就会觉得可以给学生看的文章的部分呢，我就把全文附上去了。把全文附上去，还包括这个全文里面呢，有哪一些是跟这一节的主题有相关的，可以思考的题目可以思考的题目。那我举个例子假设在第一章那个表里如一的君子之治里面呢，我所选的文章呢是黑暗的房间，王文华这边黑暗的房间。那这个它其实谈就是一个优先排序，人生的优先排序问题。那我是把它跟我们这则选文里面的一直与弊的原则，一个人当很多事情在你面前时，我们应该要以什么东西作为我们选择的依据来做一个扣合。然后在第二章的秉直之行的君子之义里面，我补充的是真古德的《真爱旅程》，它是一部纪录片，还有就是补充楚世颖的《在天涯的尽头归零》这一本书，一部电影一本书，我都把它大概的内容，还包含它的心得，然后在心得的最后面，我都会跟我们这一节主题做扣合，做扣合。好，那所以就是在教师手册里面仅供老师参考的部分，然后书籍，然后电影。然后另外也可以配合学生教材的延伸阅读，例如在第3节的时候，在教材的第3节课，我在延伸阅读里面我放了刘克襄，我放了刘克襄的一篇文章，就是讲那个怀那个林克孝的部分。那我在教师手册里面，我就把那篇文章整个附上去了。那为什么会选这一篇？因为其实他讲诗一般美丽的17岁，那17岁刚好也就是我们高中生的年纪。他讲的就是那个林克孝他在年轻的时候，他怎么样去探索、去追寻，去探索、去追寻，然后呢，走出了一条呢，他后来呢觉得应该对这个生态有所关怀的一种抉择之路。所以我附了这篇文章，这篇文章在我的学生教材里面，我是用一个延伸阅读的点出，就是说同学可以去读这篇文章。然后我就想说，如果学生真的要读的话，我在教师手册里面就附了这篇文章的全文。如果老师需要的话，也可以印给学生看。那再来的话，就是要进入到反思与局限。虽然我昨天一整天没有在现场，但是事实上，在我制作的投影片的时候，我已经可以料想到老师们的困惑，或是难题。第一个，那就是时间的限制。在一节课里面，我们真的可能放这么多东西吗？那我会觉得引起动机，然后主要的选文，剩下的部分老师们我们就参照我们自己的时间跟我们的能力，我们来做适时的穿插，这是也是老师的选择。老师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选择，会因应学生的状况来加以处理，加以处理。那但是我觉得我们的前提还是希望说，让孩子不要觉得这只是一个应付考试的东西，他可以你好好学，好好听，你会觉得其实《论语》里面有很多东西是有趣的，跟我们现在生活是可以对话跟共鸣的。所以在时间限制当中，我觉得大家也要能够杀出一条血路在夹缝中求生存。然后再来就是师生心态的调整，就是我讲的，老师不要当做讨厌这个教育部弄什么必选，这根本就是一种完全没有充分对话，而且都已经决定课纲了，怎么临时这样调整呢？难怪那个师大附中的林丽云老师他就非常的不满他觉得这是一个教育政策上的一个觉得程序正义的问题。但是我会觉得，既然既定现在目前既然是如此的话，我们没有办法改变那件事情，就把这件事情好好的去做，就把它做好，把它做出意义来，把它做出意义来。所以我觉得老师的心态还有学生的心态都是这个样子的，因为你学的东西，你可以短暂的只是面对考试，可是你也可以学到里面一些东西，是可以影响你人生很多的困惑、岔路跟有疑义时，他忽然间灵光一闪，他告诉你说，在1、2千年有一个人，他是这样在告诉我们，或者说他是这样来面对他生命中的很多的困惑跟不知所以的东西。那你有没有能够去理解那个东西？好，然后再来就是城乡的差距。对，我还是必须要讲说，虽然我尽量就是用现代文学跟电影，然后
缩短古今之间的距离。可是这些文学跟电影，毕竟还是会有一些在地的特殊性哈，或是老师们在举例当中，也许学生真的会有一点点陌生，陌生。包括讲刘克襄怀林克孝，可能关于林克孝这个，可能也许老师们就要稍微略加解释一下。所以我会觉得说，请老师根据你们的特殊的在地性，你们也可以举你们在地比较一个特殊的风土或者特殊的一个人物来跟学生谈。那重点是只要扣紧那个焦点跟主旨。其实我觉得举例这件事情存乎一心，完全在于老师您自己的涉猎，跟你当下您有感。当下您有 feel 的东西来跟孩子谈，好。另外的话就是，当我们给学生这样的文学训练跟文化刺激，在延伸阅读跟补充教材时，是不是每个学生都能够吃得下去这样的？那当然跟孩子之前的背景会有点相关，跟他们起点行为也会有相关。所以我觉得这当然也会有它的在地性跟它的差异性。所以在编写这个教材当中，其实我们都会看到它必然有某种局限。当然，我们希望它有某一种的创新，会让孩子们愿意重新带一种不同的眼光，或老师用不同的眼光来看待我们这一份所谓的文化基本教材。因为文化其实真的是应该不分古今，它是具有穿越性的。可是我们怎么样来做一个适当的呈现？我觉得这个剪裁跟组织是老师的挑战。好，那再来的话就是最后一个最现实的问题，就是关于考试引导教学这件事情。因为不考，可是我们都知道，其实正课的版本里面都有《论语》，都有《孟子》。即便他不考试，但是你说相关的东西，学生要不要知道？好，这是现实面。那再来的话就是题库，好配套，对，因为那时候其实我们最早我们在开这个编辑会议的时候，我就讲了，其实现在高中的出版社，因为他们在市场的竞争非常激烈，所以我们就知道，我们每次在选书之前，厂商给我们老师绝对是非常的满汉全席，非常丰富的满汉全席，该有的动画、影片、PPT、题库。考卷、命题等等都帮你都弄好了，老师呢，你只要专心上课。当你需要什么配套时，就会一抽就有。但是今天当我们自己上这份教材的时候，那你说考题怎么办？哎，那不考小孩子会读吗？好，那我就会觉得，可是问题是，它本来就不是因应考试来面对的。我本来就希望它是一个生命教育跟一个生活教育的东西。好，所以我会觉得。如果我们希望它是一个生命教育跟一个生活教育，而且我们希望说这里面的东西是老师可以因应你自己个人的专业、你的涉猎来做一些剪裁跟取舍的话，事实上我觉得应该所谓的配套是一个固定的，是一个僵化制式的。那僵化制式的东西其实就走回头路了。因此，我们可不可以给予这份教材一个比较弹性的、活络的老师？你可以依照你自己的。特质，依照学生的特质，依照你的时间的状况，就这么多里面，你自己去选取你可能的，重新加以排列组合，变成你自己有独特性的一个文化基本教材的上课方式。这个其实就是包括我自己在上课时，我也是希望这样子的。好，那以上就是我的报告啊，请多指教。